带着身份证现在进去买三张票，下午1:30是吧？对，四人间320是吧？卧铺对吧？买了三张三等 A 特，就是那个卧铺属于，然后买了一个车票是700块钱，总共花了1660。然后我们是下午1:30的。你这个车是700块钱呢？两个司机上这去安检了，安检完之后呢，他们直接从这个口上船。我们上这个大厅去等着，然后检票的时候我们直接上去就行了。可以提前一个小时上船。这么大的船，我姑娘这是第一次坐。我第一次坐，大家还记得吗？2018年西瓜破裂的时候坐的游轮比这还要大。电梯直达7楼，然后我们的那个卧铺在9楼。开灯，我拉你走，进去吧。这还有个妈妈，你打住了。这个就是我们住的啦。啊，要是没有人该多好啊，就咱们三个。你住哪儿啊？咱们是105106107上面。让叮当来。叮当不行，上面，咱俩睡上面，你爸在下边。行。妈妈好开心的，我第一次坐，为啥是4个人呢？嗯，咱们买的这个就是4个人的，还有那种包间，但那种包间太贵了，咱们坐7个小时，咱们可以在这儿休息休息。那还有一个人是谁呀？没有。嗯，谁买票就谁的呗。这边好像是个卫生间。嗯，是卫生间。我们买票的时候跟小苏子是分开买的，如果是买一起就好了。他们买了一张这样的卧铺，然后买了几张座位票。我们主要是因为昨天开车开时间太长了，所以就是考虑到休息问题，就选择这屋。Hello， 欢迎开启盲盒，好不好？哎呀，这太爽了，爽不爽？哎呦我去！但是还有一个人，咱们这4人间，哎呦我去，没办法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坐那个游轮的时候，我们就是不是两张床，带窗户，带阳台。你看这儿，卫生间都有，我好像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好不好？嗯，好。下铺给你，我俩在上铺，然后这边一会儿可能还来人。啊，行。我俩女生嘛，上上铺，你在下面方便，可以好好休息了吧？可以，然后到那个烟台的时候，可以放心再开车吧。咱们是多少号？咱们是105106107108是别人的，你那是别人的。对。对，哎呦，这图牌的给我拍照一圈一圈摔到。俺俩上来了就直接奔这边来了。坐电梯上到7层，我们完了走到9层。对对对对。我们两个上甲板上溜达溜达。方便。本轮服务台，他们刚才被海鸥了。啊啊！哎呀，他凉快。哎呀，他下不来，风太大了。是。快点，看我爸一撇在雕上了。开船喽！站一会儿行，站时间长了，这感觉睫毛都吹掉了。上哪儿溜达呀？你说你这头发吹的，姑娘，电影院啥都有。这边都是住的房间了，姑娘。羡慕哪个呀？咱们是，哎，咱们是三等 A。这边就是坐席了。睡觉了。刚刚听说一个好消息，跟我们住一间房的那位男士调走了，把小苏他们调过来。这俩人研究线路呢。眯一会儿，昨天没睡好。动物园里有老虎。动物园里有斑马。动物园里有斑马？妈呀，不就说动物就行，快点吧。
动物园的蚂蚁。说动物就行了，对不对？动物园里有狮子。动物园里有豹子。动物园里有老虎。你说成了，他说个老虎。他说狮子。他说过老虎。狗熊行吗？动物园里有狗熊。排队下船，走。渤海渡轮，拜拜。前面往下下车了。现在我们在这等大橙子把车开出来接我们。真是长见识了，我的天哪，下来这么多大货车。我们今天的终点站是威海，刚把车取完，然后现在开着车往威海赶，大概40分钟的车程。一个小时后我们抵达威海，接下来姑娘开盲盒211。看看啊。灯开一下吧。哎呦我去，上面还有个张床。对，咱行李在那。我看看啊，上楼上看看。那顶上还睡人呢。今天晚上妥了，一人一张床，这一张这一张，然后楼上还有一张，是不是啊？嗯。朋友们，我们的目的地终于到达了，就是威海。明天开始就开启我们的小假期了。